山也是亚洲最大的舟山。徒步瓦屋山，轻松又简单。耶！瓦屋山 A 线徒步单程13公里，最高海拔2650米，累计爬升1600米。徒步的起点从景区大门口开始。学生卡。瓦屋山分为 A 线和 B 线，我们今天挑战的是 A 线。A 线 ，A 线。这是2条线路的打卡点，截图保存吧。刚一起步就感受到浓浓的森林气息。徒步有此区。一开始还觉得很轻松，然而很快就发现事情有点不对劲儿。这儿是梯梯儿，梯梯儿还是梯梯儿。你不是欺负老实人吗？我拿手机来看。到了这个金双喜水库打卡点。Hello， 走了，下一站跑起来，加速！瓦屋山大峡谷到了，过来打卡。小小绿叶潭，气悠悠。那个是什么？来个蜻蜓点水。嘿，瀑布！才走50米，这里又来了一个瀑布，一仙瀑布。哎，你咋子？你咋子？哎，你干嘛？表达自己的形象，大自然记录。哇，这个是绝望梯吗？这个瓦屋山爬起来全是梯梯儿，我感觉比九峰山铁瓦店还要遭罪呀！只要是膝盖受不了。哇，你看那个瀑布，大把瀑布，哇塞！哇，这个瀑布好壮观，飞流直下3000尺，疑是银河落9天。过了大把瀑布之后，感觉就是云里雾里了，这里好像现实版的哀牢山啊！朋友们，我的身后就是3星瀑布，它是由3星洞而得名，它的落差可以达到300米。3星瀑布之后，终于看到了久违的下坡路。哎呀，小伙伴们，这里才是真正的大峡谷打卡点！哦耶，加油！大家看你脸上的雨水，不是，这是汗水。我觉得一会儿要看到你的泪水。你看这里的梯梯陡不陡？多不多？你说？多陡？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，冲！冲啊！加油！好嘞，不，一点也不累，轻轻松松。哎，瓦屋山而已。加油，大姐！跑啊！你继续跑啊！哎，我做到哎。来，这边还有梯梯，还有。不要了。走吧，走吧，没得事。你看后面这个小朋友超过你了，你不知道哪里吗？你看，有趣的人生一半是山川湖海。我太难了。我觉得一会儿要看到你的泪水，你的泪水。log 上是啥？啊，我看到了，索道了。啊，救命啊！我要做索道。瓦屋山最小挑战者，看看没有？如此轻松和惬意。我已到达拱东山道打卡点。再回望一下这个拱东栈道打卡点，这个外面全是大雾啊，什么鬼天气啊，云里雾里啊，越往山上走，那个雾越大。全山徒步挑战赛线路由此去，不管今天天气如何糟糕，梯梯如何多，我一定要把它走完。冲！好陡，绝望梯，绝对不绝望的。这个也好陡啊，小 kiss， 加速冲！官方都说这段陡哦，抓紧栏杆，莫打扑爬。放心，大不了。加油！奥利给！全是波子，不想走。走，不想。走，快点！天要黑了，加油！看都给打去了，冲！哎呀，到了古佛天梯打卡点了，这里是绝望坡，就快到平路了。你告诉我这是平路？嗯，现在到了那个分界处，这边是兰溪绝壁栈道，还有一个古佛天梯。我们冲！兰溪绝壁栈道，我来啦！下面的牌子真的没有骗我们呢，你看，真是平路，一马平川踏山河。哇，怎么这么难呀？我不想走了，还有多久？还有4公里，加油！奥利给！这个已经是平路了，大哥，已经给你降低了难度。这个兰溪瀑布到了，好漂亮啊！哇，那个是悬点的，我操，好恐怖啊！我觉得随时有可掉下去的可能。哇，这个瀑布，哇，好大的水啊！朋友们，这里半山画廊打卡点到了，每一天都一爬山，耶！走，下一个。我们前往最后一站打卡点的途中，哎呀，快了，胜利就在眼前，加油！这个绝壁上的栈道，哇，简直是太矮了，一不小心要碰头。
上面那层感觉像垮了一样。这下人就是万丈深渊，我的个乖乖！这个站到的梯子完全悬在那个空中，要是看着还不敢走哎。掉啊！没事，过来吧。哇，好刺激啊！哦，我脚跟都在发抖了，天！天人哪那么高？哇，真的是哇！这上面有冰和雪啊，好多雪啊！慢一点，别滑倒了。下一个吧，马上就可以发朋友圈喽！嘿嘿，小小万物山拿下！这么有趣的灵魂，关注一个呗。